这段时间，那个失踪了10年的死鬼老公，确实该带着他的白月光响3衣锦还乡了。不过，老娘可不会如他的愿。慌什么？我这些年教你的泰山崩于前而色不变，你都学到狗肚子里去了。怎么活的？你有什么证据能证明他是我那个已经死透了的夫君？就是长得像，身形也像，虽然老了点，黑了点，但奴婢绝对没认错。胡闹！夫君都死了10年了，骨头渣子都该化成灰了。再说了，就算他当年留个种，如今也该是上学堂的年纪，怎么可能个头那么大一个大活人？走吧，本夫人倒要看看是什么妖魔鬼怪，居然敢跑到我侯府门前，扮成我那死鬼亡夫。好你个丫头，竟敢谎报军情，这哪是带了个女鬼，分明还带了一窝小鬼。10年生5个，这产率牛。杜氏，你就是这么打理侯府的吗？看看这门面破败成什么样子了。丽娘，你身子不便，这大老远的赶路辛苦了，先往里走，回房歇息。爹爹，这就是我们家吗？好大好气派呀！听爹爹的话，往后咱们就住这儿了。不许往里进！什么侯府？你谁呀？哪来的乡野村夫？居然敢扮成咱过去的姑爷！夫人，要不报官吧？这位老伯，你找错门了吧？杜雨嫣，你什么意思？此处是我的侯府，我何时走错门了？这位老伯，侯府被抄家的时候没通知到您吗？我的侯府呢？我那么大一个侯府呢？没了。他算好了我的人品，算好了我的家世，可他没算到我是穿书的，还是个精致利己主义者。杜雨嫣，我将你娶进家门，是看你贤良淑德，往后我侯府上下都交由你来打理。夫君，这库房钥匙、账本和关中银两，你总得交给我，我才好打理吧。夫君不会是仗着我嫁妆丰厚，等着我拿嫁妆来填补侯府吧？这就是你这个做主母该操心的事情。你父兄入狱，我顾家在这档口娶你，已经是莫大的恩典，你不要不识好歹。若非夫君暗地里借势打压我父兄，我这江南盐商之女又怎么仓促嫁给你？你冥顽不灵。总之，侯府交给你了。夫人，不好了！侯爷在林子里被豺狼虎豹吞了，树林里只剩下一片碎衣角，还有一只带血的手指头。现在外面都说你克夫，还说侯爷走了，你得撑起这个家，要把侯爷的弟妹抚养成人才行。夫人，难不成我们真得用嫁妆补侯府的窟窿？做梦呢！我凭什么花自己的精力和嫁妆去供养他的家人？假死脱身，还想让我拿嫁妆供养他弟妹，还得为他呕心沥血操持家业。好啊，那我便好好照料侯府，好好抚养他弟妹。春桃，从今天开始，小叔子放养，小叔子捧杀，不败光侯府我就不姓杜。哎呀，瞧这位老伯的长相，与我那短命的亡夫的确有几分像。怕不是萧家哪个边远房头的亲戚吧？杜雨嫣，你仔细看看我是谁。春桃，上回抄家不是还剩些不值钱的茶叶吗？快去拿太阳底下晒一晒，给这位老伯上一碗茶。好嘞，夫人，奴婢这就去。来来来，快请进吧。不过老伯，你们一家老小如今上京带了多少盘缠？咱这地方如今落魄了，想住进来可是要交钱的。看在是亲戚的份上，给你们打个折，一家7口，一晚上就算你们1两银子。如今这世道，我一个寡妇守着这空屋子，活着不容易。大伯您岁数大了，见多识广，定会体谅我的难处，不会想白住吧？杜雨嫣，你这个蠢货，我是你夫君萧鸿飞。老娘清清白白一寡妇，哪来的泥腿子，居然还想当我夫君，简直癞蛤蟆想吃天鹅肉！京城谁不知我那短命的夫君早就在10年前秋猎时被豺狼虎豹吞得连渣都不剩了？你是哪来的脏东西，居然敢顶着我亡夫的名号在这招摇撞骗！夫人，水来了，咱家如今是真穷得揭不开锅了，没柴火也没茶叶。奴婢寻思这几位贵客口渴，就去那池塘中舀了一碗水，再从大树上摘了几片叶子，不知道贵客会不会嫌弃？哟，这小丫头可真上当。兄长昨日才送来的西湖龙井，我可不能便宜这没脸没皮的东西。鸿飞，我忍住，杜雨嫣，一个良好的演员是绝对不能笑场的。滚！如今这世道，讨口子的都这么不要脸了吗？泼一壶水都算便宜你们了。看什么看？再不滚，老娘送你们去官府吃牢饭。
您说他要是真的找人去官府或者老亲舅友那儿证明身份，咱该怎么办？毕竟那张脸确实像。找人证明，他能去找谁？这10年，萧家的名声早就被他那好弟弟和好妹妹消耗得干干净净了。现在京城里，谁不知道萧家就是个烂泥坑？夫人说的是，萧侯爷生前那点名望，早被小叔子和小姑子磨得连渣都不剩了。我可是个读书人，这些戏码我烂熟于心。如果我还被欺负，那便白读了。也是，二爷和三小姐做的那些事，确实让人不敢沾边。整个萧府上下，也只有我这个替王府守节、操持家业的倒霉寡妇是清白的。京城局势瞬息万变，他还当他是10年前那个能呼风唤雨的萧侯爷吗？可不是嘛！若是那人真去找当年的老朋友，恐怕还没进门就要被乱棍轰出来，不把他直接扭送官府，都算那些人仁至义尽了。更何况萧家2个月前才被抄过家，他若此时跳出来说自己是萧家遗珠，那可真是上赶着投胎。他那5个孩子，一个都跑不了，全都得下天牢。老伯，今日怎么就你一个人了？您不会是把那貌美如花的媳妇儿和那5个娃都给卖了，才换了这一身新衣裳吧？我呸！抛妻弃子，连自个儿亲骨肉都不放过，真不是个男人。杜雨嫣，你别装了，你明明知道我是谁。你谁啊？你真不知道我是谁？杜雨嫣，当年是我将你从牢中救出，让你免于灾祸，你就如此对待我？老伯，您这故事讲得真精彩。可惜啊，京城谁不知道我杜寡妇命硬，刚进门就克死了新婚夫君。您说的这些陈年旧事，3岁小孩都能倒背如流，拿这个来骗我，不合适吧？现在没有别人，你不必跟我装了。我是真的不认识你啊！成大事者，嘴巴要严，很多事，就算我躺进了棺材板，也不会吐出一个字的。哼，杜雨嫣，你不会以为害得我弟妹下天牢，我们萧家就全归你了吧？我会李代桃章把他们接出来，到时候我会在所有人面前揭穿你的面目，让天底下的人知道你到底是何等毒妇。老伯，你是没脑子呢，还是一根筋呢？就这样把自己的计划大声说出来，你信不信我报官抓你？你个毒妇！夫人，他刚才说要劫狱，这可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我倒是挺期待的。期待这个当了10年乡野村夫的男人能折腾出什么能耐。唉，春桃，你瞧瞧外面那个萧鸿飞，还真当我是当年那个任人拿捏的软石子呢。回想起我这10年来干的事儿，为了能在这侯府里舒舒服服的活下去，我容易吗？夫人，您当年的演技，要是拿去天桥底下搭牌子唱戏，保准天天座无虚死。那可不，从萧鸿飞那死鬼的衣冠冢下葬那天起，我那好婆婆就天天变着法子折腾我。婆婆，你醒了，是想吐痰了吗？哼，算你识相，赶紧端过来。哼，你也别有怨气，侍奉在床前是你这个做儿媳的本分。婆婆说的是。这茶温度不够吧？婆婆，这茶刚好7分热，多1分烫口，少1分没味儿。这药也按照您的喜好，不多不少，放了整整3块冰糖，您请慢用。都是我今日心口不适，你少在我面前晃悠，去跪在床前替我抄几卷经书消灾。儿媳不敢多说，这就替婆婆祈福。
就是你们江南盐商女子写出来的字吗？婆婆，我写的字多端正啊，是您患了重病，看不清楚字了。您看这上头的字，不是与我的字一样端正吗？怎么可能？大胆毒士，居然敢蒙蔽我！你这个毒妇！我怎么会是毒妇呢？婆婆，如今您吃的、用的、穿的、住的都是我的。若我真是毒妇，早就给您的药里下毒了，您还至于活到现在吗？夫人，老夫人被你气晕了。春桃，你这是怎么说话呢？老夫人明明是精神状态不怎么样，不打声招呼就睡着了。春桃，动作快点，把这几本做了手脚的书册和抄好的佛经全都换走，顺便去把三小姐换来。是，奴婢这就去。哼，喊我过来做什么？我娘要你服侍，又不是要我。希儿，希儿是你吗？你快些进来！毒士是毒妇，你居然敢害我娘！母亲，希儿，你小心些，这毒妇在我的药里下毒，你快进宫去请太医，替我好好医治。给我看紧他！要是让他跑了，仔细你们的皮！太医，是不是这个毒妇在我汤中下毒？你快回去禀告太后，治这毒妇死罪！老夫人，您所用的个个都是好药，不仅能医治您身上的陈年旧疾，还能替您强身健体。不可能！他方才还恐吓我，非说歪歪扭扭的字是直的。太医，您就别怪老夫人了，她所服用的药都是我带来的嫁妆中上好的药材。您若是不信，可以随我去御医开箱验看。至于这字，我也不知道老夫人为何非说字是歪的。二位夫人，请随老夫借一步说话。老夫人恐怕是得了癔症，所以才会怀疑身边人要害自己，幻想出许多不存在的东西。唉，杜雨嫣，是不是你下的药？小姑子这话说的，我夫君已经不在了。若是连你们都不信我，哎呀，快救人！快把夫人拉上来！太医啊！听说了吗？昨晚上萧家三小姐逼得她嫂子投了堂，可不是嘛？杜夫人为萧家当牛做马，竟落得这个下场，真是造孽呀！大家别说了，小姑子也是一时情急，我这个当嫂子的原谅她了。杜夫人，这是三小姐房里订的药材。小哥辛苦了，往后三小姐要什么药，只管送来，账都记在我头上。还是夫人宽厚。夫人，老夫人这下可惨了，得了癔症，天天灌苦汤药。三小姐防贼似的，所有汤药必须亲手过，连采柏都只让自己最信任的贴身婢女去，防着我才好呢。这整个过程我完全插不上手，倒省了心思。他们爱折腾就折腾去，反正我只管出一张银票，出钱嘛，我最在行了。
拿去，跟账房说，往后老夫人的药分量要足，药效要好。夫人，三小姐便送来的那些汤药，老夫人这一碗接一碗的灌下去，整个人变得更加昏昏欲睡了。可不是吗？她现在整日只能躺在床上，连一点折腾我的精力都没了。春桃走，我们该下一步了。我那可怜的婆婆啊，怎么就偏偏得了癔症啊？我这个做儿媳的无能，什么忙都帮不上，只能在这府门口不停的替她抄经书祈福。哎呦，瞧瞧这杜夫人，哭得真是不成样了。哎，婆婆得了疯病，做媳妇儿的在门口风吹日晒的抄经祈福，这真是天底下顶顶孝顺的儿媳了。夫人，这一整日下来，您这经文连一遍都没写完。急什么？一遍没写完又如何？现在全京城都知道林氏得了癔症，而我是个为了婆婆哭得不成样的孝顺媳妇，这就够了。咦，夫人，有人来了。杜夫人，太后娘娘听闻您在侯府门口为患了癔症的婆婆抄经祈福的事迹，为此深感痛容，今日特意特旨接见，并御赐这贞节牌坊一座。臣妇叩谢太后娘娘隆恩。夫人，老夫人没了！瞧瞧，这大少奶奶哭得比亲闺女还痛心，真是孝顺啊！可不是嘛，谁要是再敢嚼舌根说她克夫克婆婆，那真是丧了良心。太后赐下来的贞节牌坊可还在房里挂着呢。是药3分毒，再加上那一场风寒，老夫人这身子哪挺得住？我哭得越响，这邪命就越稳，往后谁也别想往我头上扣脏水。夫人，如今老夫人一走，这整个侯府的财政大权可全落到您手中了。萧玉溪平日里看我不顺眼又如何？如今整个侯府上下都由我把持着，她吃穿用度都得求我，不想从也得从。春桃，去拿我的名帖，特意从太后宫里请3位最严厉的管教嬷嬷来，就说老夫人刚走，我年纪小，怕教导不好小姑子，耽误了小姑子的婚事，想让宫里的嬷嬷来教导一番，奴婢定会办妥。放我出去！我才不要学什么礼仪，我要出去玩！嬷嬷，还请嬷嬷们见谅，我这小妹自幼顽劣，但若是嬷嬷们多加严厉调教，她定能够走上正道。这是给嬷嬷们的医药钱，一点心意，还望嬷嬷们不要放弃她。夫人放心，老身等必会好好管教三小姐。夫人，三小姐性子也成这样，她怎么可能会服管？春桃，你莫不是忘了，她不服管还有我的一份功劳。我不过是整日变着法子夸赞萧玉溪，说她上天入地无人能比，她倒好，还真以为自己牛逼哄哄天下无敌了。可不是嘛，三小姐平日里的嘴硬，她的尾巴能翘到天上去，生有的很呢。她越是觉得自己了不起，这步子就迈得越狂。那外头的风评现在如何了？夫人，现在萧玉溪嚣张跋扈，甚至逼得亲嫂子投河自尽的恶名，早就顺着风传进太后宫里了。随后啊，直接传遍了整个京。哎呀，我这个当长嫂的当是太难了，我却只不过是一个为了将顽劣屋子搬回正道，急得呕心沥血的可怜长嫂罢了。对，夫人为了萧家那可是操碎了心呢。对了，夫人，今天大房那边的老嬷嬷还特意来规矩，是不是也要给三小姐寻个正经，写个字？学堂。春桃啊，回想起我这10年来干的这些操心事儿，为了活下去，我容易吗？我辛苦夫人啦，奴婢可是眼看着您为这个家操碎了心。后来三小姐到了出嫁的年纪，你好心替她寻摸了好几门亲事，可她倒好，硬是一个都看不上。可不是嘛，要么嫌弃人家家里没钱，要么嫌弃对方长得不够帅，挑3拣4也就罢了，到最后居然还怨恨上了我，非觉得是我把好的藏着掖着，不舍得给他看。他自己倒是挑了个好去处，偏偏选了姑爷生前一个死了老婆的手下，眼巴巴的跑去给人做了填放。他那夫君原本仕途不顺，本是个没出息的，可娶了咱们侯府的嫡女之后，那心潮澎湃的，整天琢磨着要在朝堂上做出番大作为来。可三小姐早就被夫人您养的大手大脚惯了，哪里受得了嫁过去之后的消费降级？所以啊，她眼看着自己手里的银子不够花，就整天在枕边吹风，各种使坏引诱，硬生生逼着她那夫君走上了贪墨之路。奴
奴婢还记得，他第一次被发现贪污的时候，三小姐哭天抢地的跑来寻您，求您把人捞出来。您二话不说，抱着姑爷生前的祭物，哭哭啼啼的就找上了姑爷以前那帮好兄弟。我那次可是连1分真金白银都没花，孩子上我下八记一碰，搬出萧红妃的名号，再扯点他们兄弟之前的情谊，硬生生把人给捞了出来。他们夫妻俩看您每次都给兜底，胆子是越来越大，做事也越发没有顾忌。只可惜啊，3个月前科举一事直接把那位兄弟做过的烂账全给牵连了出来。这下好了，夫妻2人整整齐齐的一同锒铛入狱，而这一次，就算当今丞相亲自出马，都没办法将他们保出来了。唉，我这10年可真是太不容易了，辛苦夫人了，全京城都没您这么能操心的长嫂了。你说他能不能将小姑子捞回来？这奴婢不知道，天牢那种地方哪是那么好进出的。哥，真的是你？你不是10年前就被豺狼虎豹给吞了吗？哼，那不过是我的假死脱身之计，玉玺非我买通了牢头，用了一个死囚以待屠。哥，你活得好好的，怎么不能早点来啊？你不知道杜雨嫣那个贱人这10年是怎么对我们的。那毒妇在京城名声倒是一天比一天好，把老宅都霸占了。名声好，那都是他装出来的。我娘被他气得得了癔症，连死都是他害的。他就是个不下蛋的母鸡，还整天端着当家主母的架子，克死了你就把二哥送上了断头台。我跟我夫君落的这个下场，全都是他见死不救，在背后使坏。就知道这杜氏不安好心。我刚回来时去见他，他居然装作不认识我，还想用狼牙棒打我，用脏水泼你。他就是想独吞我们萧家的财产，一个商贾之女，真把自己当盘菜了。所以，我需要你做一件事。哥，你说，我做什么都行。明日你随我直接闯回府去，只要你当着所有人的面证明我就是萧红妃，是我萧家名正言顺的侯爷。好，哥你放心，我一定当众拆穿那个毒妇的假面具，拿回属于我们萧家的一切。萧红妃还真把她妹给捞出来了，只不过只捞了妹妹，没捞妹夫。哟，老伯，今儿个怎么还带了个叫花子来敲门？杜雨嫣，你凭什么不认我哥？这一看就是我哥，赶紧把萧家的一切都交出来！你们真是胆大无畏，不仅要扮成我亡夫，如今还要扮作我还在天牢中的小姑子。你们办人之前，难道不知道先去打听打听吗？打听？我哥有的是手段将我从牢里捞出来。杜雨嫣，你若是赶紧乖乖的把财宝都交出来，我就让我哥给你留一具全尸。你真是萧雨熙。杜氏，我不知道你到底在搞什么把戏。如今已经有人能证明我的身份，你快些将萧家的地契交出来。就是本姑娘如假包换，我可是堂堂侯府嫡女，拿回我们萧家的地契是天经地义的事儿。大理寺缉拿越狱重犯，谁是萧氏？也不知道这天牢中的重犯究竟为何会出现在这里。等到了大人面前，几位官老爷可一定要替小女子做主啊！杜夫人放心，此事我们大人定会明察的。来人，将萧氏带走！放开我！杜雨嫣，你这个毒妇！没想到你做过10年村夫，这身子骨倒还这么矫健啊！现在没人了，可以从我家的房梁上下来了吗？只要你死！你不会以为我一个死了丈夫的独人寡妇，在京城这豺狼虎豹之地待了10年，身边什么都没准备吗？夫人，自从前几日那几位黑衣大哥把萧老伯送出去后，他这几天当真是销声匿迹，一点影子都瞧不见了。可不是，他不来我才乐得自在，连这屋里的空气都清爽了不少。走吧，今日可是萧红清秋后问斩的日子，这美美的寡妇妆可不能白化了。杜氏，这些年你也不容易，萧贼干出那些丧尽天良的事儿，如今被判了死刑，大伙心里都明白，这事儿与你无关。多谢大叔，我只是想送他最后一程。杜氏啊，真是个苦命的人。听婶子一句劝，等会儿那头落下来的场面，你还是别看了，怪吓人的，别冲撞了你。谢过各位的好意了，
我总得看着他走。这萧红清平日里装的人模狗样，谁能想到背地里竟然干出这等伤天害理的勾当，真是恶有恶报。要说啊，还是杜夫人心善，萧家出了这么个败类，她还愿意来送终，真是善良的没边了。夫人，其实奴婢以前总觉得这二爷算得上是咱们萧府里的一个另类了。怎么说啊？当年大少爷刚失踪那会儿，二爷每天都勤勤恳恳地关在房里读书，挑不出半点错处。哪怕是老夫人活着的时候，整天在他跟前疯狂抹黑您，二爷对待您的态度也从来就没改变过。是啊，他不仅礼数全，后来到了成亲的年纪，愣是连一个姑娘都不愿意娶。他在官场上混出了一席之地，听说每每与同僚马酒言欢，热闹非凡的时候，他总是一个人沉款款地望向咱们家的方向。还有这事儿？更有意思的是，他还总爱在喝得酩酊大醉之后，趴在桌上呢呢喃喃地喊着我的名字。春桃，你听听，这要是搁在戏本子里，是不是一本极其美好的叔嫂文学故事的开篇？夫人，您可真会打趣。外头人都以为他对我这个如花似玉的寡妇深情款款，实际上呢，我不过是他的挡箭牌罢了。挡箭牌？二爷他不……没人知道，萧红清真正喜欢的是他那好兄弟的妻子。他那屋子里藏了一堆女人，个个都和人家妻子长得有7分像。他在外若有若无的暗示对我有情，就是为了掩人耳目，好让天下人都以为我和他早有一腿。这心机也太深了。是啊，心机太深了。可对付一个色令智昏的男人，实在不要太简单。来人呐！佛门净地有人宣淫啊！何人胆敢在此放肆？萧红清，你竟敢动我的女人，我杀了你！若不是他做的那些见不得人的事情，他的腿又怎么会断？萧红华那些军中兄弟又怎会与萧府割席，甚至放话要弄死萧红清？萧红清侯位的袭城，也就是在那时被硬生生拦了下来。他倒也不是个蠢货，只可惜发现的太晚，将萧红清欺男霸女，假借侯府的名声与外官勾结，搜刮民膏民脂的恶事，一一上报给皇上。怪不得皇上夸夫人大义，只认在萧府的宅子赐给夫人，还额外给夫人一个诰命。夫人，那大伯都能将三小姐从天牢捞出来，他会不会蹦出来把萧家的宅子又夺回去？不可能，我可是皇上，若是这个时候冒出来，那便是欺君之罪。那就好。夫人，那是不是那个大伯？他是不是要劫法场？萧红清犯下这种重罪，郑将军亲自镇守，别说救人，就算是只苍蝇也飞不进去。有些人要是想抢人，那真是痴心妄想。在那儿呢，走，咱们往那边挪挪。哎呦，别急别急，夫人慢点，这人实在太多了。郑兄，我们兄弟一场，战场上过命的交情，你为何连我弟弟都护不住？你叫谁兄弟？本将的兄弟早在10年前就战死沙场了。你是哪儿来的乡野刁民，居然敢吃了豹子胆扮成他？做了10年的烂泥，还真以为自己还是当年那个英勇的萧侯爷？做你的春秋大梦去吧。不过，看在那个死人的份上，我倒是可以帮你最后一次。这里还有萧家余孽！他怎么跑了？夫人，郑将军这哪是帮他，这分明是故意让他们兄弟见最后一面，顺便送他一份惊吓。萧家的列祖列宗在上，我也算尽了情分，把你们的不孝子送到你们身边。你们也别占着这地方了，安心的搬家吧。这么大一处房子，放这么多牌位，我晚上睡觉总觉得有点不踏实，睡不着。夫人，这些牌位都要搬走？这宅子往后姓杜，不姓萧。你们就先去这箱子里躲起来吧。夫人，奴婢记得这箱子是您当初嫁入萧府时带的最大最贵的那一个。是啊，
箱子原本放的是我的银两，这10年来为了填萧家这个窟窿，消耗的也差不多了，银子没了，装你们这些木头倒也合适。夫人，这一大箱子金银财宝换成了这些硬木头，奴婢这心里总觉得空落落的。瞧你那点出息，不过是一箱银子，没了就没了。你家夫人我手里可还有好几箱呢。夫人的意思是，如今我父兄在南方开辟了海上市场，杜家的商船跑遍了大江南北。现在的杜家到底有多富，连我自己都快想不到了。抬走，放到院子里去。夫人，这些旧牌位您真不打算一把火烧了？留着总觉得怪瘆人的。烧了那多浪费啊！先这么放着吧，说不定以后哪天这些死人的名头还有大用处呢。你们都给我听好了，平时路过你都给我绕远些。谁要是冲撞了里头的祖宗，从里面跳出个什么东西来，我可负责。把我的贞节牌坊拿来，给我挂上去。唉，我真是一个满是节操的死了夫君的寡妇啊！有了这宝贝，京城里确实没人敢再嚼舌根了。深更半夜私闯寡妇斗房，老伯，你想干什么？夫人，这些年苦了你了，看着你一个人操持着偌大的宅子，我心如刀割。你就让我回来吧，让我好好照顾你。你为了今天这出戏，往你这张老脸上涂了多少脂粉，看得腻得发慌。夫人，我这都是为你了，长夜较量，你就不想有个知冷漠的人陪在你身边？这位老伯，你说话严重了。我只是一个死了夫君10年的可怜女人，这清心寡欲、独守空房的日子，我早就已经习惯了。夫人，我没死，我真的没死。当年全都是丽娘那个贱人，那天我身受重伤，她趁虚而入勾引我。后来她还用那5个孩子逼我说那都是我们萧家的骨肉，我不得不顾念血脉留在那偏远村子里。我是被逼无奈才留在她身边的呀。真的？夫人，我方才所言句句属实。我这次历经艰辛回来，全是因为我心中还有你。这10年来，我无时无刻不在想着回京。你就让我回来吧，这杜府不，这萧府不能没有男主人啊。至于丽娘，她这些年跟着我在乡下，没功劳也有苦劳，你就大度些，让她进门当我的妾室，或者你若是不痛快，不给她名分也行，就当个没名没分的通房使唤。你放心，无论她进不进门，这府中的正妻永远是你杜雨嫣，谁也越不过你去。哦，那丽娘带回来的那5个孩子呢？那几个孩子更是好办，不过就是府里添5双筷子的事儿。我保证，我会严加管教，绝对让他们听你的话，绝对不会耽误你的任何事。老伯，你这番话听着倒不像是来求我办事的，反而像是来给我这杜府下圣旨，要求我办事的。怎么会？我对夫人的真心天地可见。我倒真有些好奇，为了进这大门，他这副厚颜无耻的嘴脸还能演出什么花来？行了，空口白牙的深情最不值钱。既然你求到我面前，我便给你一个机会，倒是要看看你所谓的心中有我到底如何表现。夫人，我就知道你心里还是有我的。只要你愿意认我，只要能让我留在你身边，你想要我怎么样都行。夫人，只要能回这府里，上刀山下火海，我绝不皱一下眉头。怎么样都行。既然什么都行，那正好，你去把夜香倒了。你让我去倒那阿杂东西？怎么，刚刚不是还拍着胸脯说做什么都行吗？怎么现在又开始推三阻四了？看来你这所谓的心中有我也不怎么诚信。好，我现在去。夫人，往后这5个孩子就是你我2人的孩子，
报答？这些孩子在书里可一个比一个有出息，尤其是那个老五。春桃，你瞧那小的，眼里像是进了毒，这哪里消天筷子，分明是请了尊煞神。5个孩子又是吃又是穿，还得请先生上学，再加上平日里的笔墨纸砚、看病吃药，这和当初说好的天5双筷子可不是一回事。这么小的年纪，看起来还不能干活，但杜府不养闲人。若是你们想吃饭，就得在府里好好干活；若是想端出大小姐、大少爷的姿态来，我杜府可供不起你们。愣着干嘛？还剩2套大的。你们2位，难道不打算在府里吃饭了吗？领了衣服就赶紧换上，府里可不养闲着吃饭的人。兄弟，你说咱们夫人当年带过来的那些嫁妆箱子到底沉不沉？我听说里头全是金条。那能不沉吗？最值钱的都在后院那个大仓库里锁着呢，尤其是那个最大的金属箱子，搬都搬不动。夫人，我觉得那个姓萧的不对劲，这几天他干完活也不歇着，净往咱们下人堆里钻。我瞧着他那是想摸清路数，偷您的嫁妆。春桃，你这丫头最近心眼子见长啊，这都能被你瞧出来。咱们要不要加派人手守着仓库？不必，他既然想偷，那我就送他一份大礼。明天你去故意散个消息，就说我要出远门巡铺子，后院的守卫会撤一半，顺便把那个锁了9981个大锁的金库箱挪到院子正中央最显眼的地方。夫人这是关门打狗？他想要钱，我就给他个惊喜。我倒要看看他背不背得动那口香炉。快，就是这口箱子，这里头装的可全是那毒妇的命根子，拿了它，咱这辈子就翻身了。鸿飞，这箱子也太沉了，咱们这几个人背得动吗？废什么话，搭把手！少废话，用力！1、2、起！夫人不好了，出大事了！慌什么？天塌了？箱子，院子里那个最大最沉的嫁妆箱子被人偷走了。不仅是箱子，奴婢方才去瞧了，萧红妃、丽娘还有那5个孩子全都不见了，他们连夜翻墙跑了。夫人，那可是咱压箱底的东西啊，怎么办啊？咱们要不要现在就去告官府？当然要报官，你现在就去告诉官府的人，说萧家乡下来的那几个穷亲戚趁夜偷了我整整1箱的嫁妆。是，那奴婢这就去说。等等，你告诉官爷，我那箱子里装的不是银子，我算算，大约是黄金1万两。夫人，嘘，黄金1万两，咱们这样算不算讹人啊？这要是官府查起来，反正除了我，没人知道那箱子里装的到底是什么东西。你就这样去报官，把动静闹得越大越好。这能行吗？只要全天下都知道他们7个人身上带着黄金1万两，你觉得他们这一路能安生？那些山贼土匪，甚至是贪财的官差，动不了我还动不了他们吗？这也省得时候他们总觉得还有念想，整日来我面前晃悠。奴婢懂了，这就叫借刀杀人。那箱面还锁了整整用9981个大锁，凭他们几个想撬开，我真的很期待，当他们走投无路，好不容易听见外面疯传箱子里是黄金1万两，拼死打起精神把箱子撬开的那一刻，发现里头全是萧家牌位，那场面想想就很刺激。快跟我去官府报案，就说府里遭了大贼了。杜夫人，关于那箱1万两黄金被盗的案子，官府已加派人手去追了，只是那一家七口实在狡猾。官爷，你莫要再说了，那箱子里装的是我全部的念想，如今连这最后的体面都被这帮穷亲戚搜刮个干净。这一砖一瓦都在提醒我这10年来受过的苦、遭过的罪，如今连家贼都防不住，这地方实在是太让我伤心，我一刻也待不下去了。夫人的意思是？我要走，这京城的富贵荣华我不要了，这杜府我也待不起。太后驾到！雨言，哀家听闻了那遭贼的事，也知道你心冷了。这些年你为萧家守着撑着，实在是委屈你了。这京城，这杜府，你以后可以随时回来，哀家为你做主。谢太后隆恩。夫人，他们真的走了，那些官差和太后居然一点都没怀疑。怀疑什么？我可是伤透了心的柔弱寡妇。夫
夫人，那咱们现在去哪？京城这出戏唱完了，咱们去找我哥。杜家在南边的海上市场大着呢，那才是咱们该待的地方。走吧，去见识见识什么是真正的海上富贵。雨嫣，你可算回来了！这些年你在京城受苦，哥哥心都碎了。如今回到杜家，便再没人敢欺负你。哥，让你们担心了。乔乔都瘦了，你在萧府那10年，又是操持家业，又是守节，京城里谁不夸你是顶顶贤惠的？那萧家真是没福气。何止是没福气，简直萧红妃竟然还敢诈尸回来，还带了那一大家子拖油瓶来恶心人，真是活久见。诸位老爷夫人是没瞧见，那萧红妃竟然还想让咱们夫人养她那个村妇和5个小鬼，甚至还偷了夫人的大箱子连夜潜逃，简直是畜生行为。混账！萧红妃这狗东西，当初我们杜家真是看走了眼。雨嫣，你放心，这里是南方，是咱们杜家的地盘。对，夫人，萧要是敢露头，咱们唾沫星子都能淹。都给我听好了，传令下去，让所有的铺子码头都盯紧了。一旦有那萧红妃的消息，第一时间告诉我，直接抓了扭送大牢，绝不姑息。没错，雨嫣，这种人渣就该关进死牢。咱们杜家上下几百口子，全都是你的后盾。京城的事就当是一场噩梦，翻篇了。接下来的日子，你就安心在这儿享福。享福自然是要享的，不过哥哥，你在海上的那几条商路，也该让妹子帮着打理打理了。这10年我可没白练。大少爷，夫人的手段您还没见识过呢。好，城里的店铺都交给雨嫣，让雨嫣试。爹，我不行了，这箱子实在太沉了。闭嘴！大路上全是官府的眼线，不想被抓回去吃牢饭就给我使劲儿。爹，咱们都跑了3天3夜了，连个人影都没见着，要不……是啊，红妃，孩子都累坏了，咱们看看里头到底有多少黄金，心里也有个念想，赶路也有劲儿啊。胡闹！这箱子里装的可全是杜氏积攒10年的身家，那毒妇视财如命，里头肯定装满了金条。万一这时候开了箱，金光招来山里的强盗怎么办？咱们现在是受点罪，但只要翻过这片山，到了南边，咱们就买良田盖大宅，你们往后都是侯府的小主子，再也不用受这种苦了。爹，您真厉害！要是没您，咱们还在村里刨食呢。爹，以后咱们是不是能天天吃肉？还要杜氏那个女人给我们点心？那是自然。等到了地方，爹给你们请最好的先生，买最漂亮的衣服。听你爹的，快，咱们再往前赶赶。天亮前得找个山洞躲起来。蹲下，别出声。是官府的搜山队，快，往林子最深处钻。小心点儿，这个箱子轻放。好。哥，我也收拾好了，咱们什么时候出发？雨嫣，你胡闹什么？我这是要出海去南阳跑生意，你跟着凑什么热闹？我没凑热闹啊，我就是跟着你去长长见识。这岸上的日子过腻了，我得去海上换换风气。海上的风浪大得很，万一遇到海盗或是触了礁，那是没命的活计。你乖乖在家里待着。我不怕，这里的人虽然热情，我也待得舒服，但我这心里总觉得少了点什么。大家都对我太好了，好的让我觉得这日子太闲，我非去不可。不行，海路凶险，你要是出了事，我怎么跟爹交代？你现在就给我回房去。哥，你要是不让我去，等会儿我就直接告诉爹，你这次出海做生意是假，其实你是去见人的。你瞎说什么？我是正经跑商。正经跑商，正经跑商需要每次都盯着那张南洋的画像看半宿，还要特意带上江南最好的胭脂水粉。你怎么知道的？春桃告诉你的？没人告诉我，我就是知道。带不带我？不带的话，爹现在就在正厅喝茶呢，我这就去告诉他，你这心飞到哪儿去了？带，真拿你没办法，赶紧上船，别让爹看见。春桃，上船，好嘞。夫人，自打咱们离了岸，这都半个月了，可真是一点那萧红妃的消息都没再听说了。听不见才清静，那什么萧家什么5个天才孩子，就让他们烂在那深山老林里吧。可不是嘛，当初那丽娘还吹嘘孩子们个个有出息，结果呢，什么未来宰相、未来将军、未来第一美人，现在全都没了，连个影都捞不着。那都是戏本子里的命，离了京城，谁还认那个？喂，丫头，你真不打算再找个夫婿？这海上风大，杜家虽然养得起你一辈子，但你总归得有个知冷知热的人。找什么找？哥哥，你不会以为我离开了那处狼窝，还会想不开再跳进另一个火坑吧？你真以为我还会想回到京城那种地方？那种日子我过够了。
在这里，没有那劳什子小说剧情的压迫，没有那块沉得压死人的贞节牌坊，更没有皇权富贵的枷锁。从此以后，我可以放声高歌，我可以去海的任何一端。我终于可以无忧无虑的做回我自己。春桃，听听这浪声。夫人，这声好听吧？比京中侯府里那些婆子丫鬟的碎嘴子确实要好听个100倍1000倍。那是，奴婢现在想起那帮人的嘴脸都嫌烦，还是海上的风干净。当初带你出来果然没错，你这丫头看着憨，实则上道的很。当初那碗的池塘水，至今想起来我都要夸你一句有灵气。奴婢也是为了给夫人出气嘛。你这丫头，心是真够大的，京里那么大一摊子家业，说扔就扔，就不怕皇上太后怪罪？怪罪什么？萧家的烂事儿，我临走前早给处理干干净了。哦，没给朝廷添一点麻烦。皇上赐我的那座宅子，我走之前就捐给了皇家寺庙，还特意给太后摆卷出席祈福。我一个无依无靠的寡妇，带着自家丫鬟投奔父兄，这不是天经地义的事儿吗？你呀，算得真精。哥，你是不懂帝王心术。萧家维护氏高明夫人主动远离京城这个权力中心，她高兴还来不及，怎么会怪罪？大少爷，咱们夫人那是把皇上的心思都摸透了。皇上本就不是个昏君，当初借着我亲的势力，我走了这儿，反而省了他的事。万一将来萧鸿飞那个死鬼真的再冒出来，牵扯出个欺君之罪，还得连累到我这个他亲封的诰命夫人，到时他杀还是不杀？在那萧府待了整整10年时间，我没把那群西夏鬼一个个亲手熬死，真的都算是我心肠太晚，太慈悲了。你这新善法，京城里那些人怕是听了都要打冷战。夫人您瞧，这儿比荆州的西市还要鲜活100倍呢。这才是人待的地方，到处都是钱的味道。春桃，那片专门开辟出来的菜园，让人赶紧种上黄瓜。种黄瓜？夫人，咱们这儿名贵花后这么多，黄瓜用处大得很，敷脸能美容，生吃能解渴。在这日头毒辣的南阳，这可是救命的宝贝。哥，你们这生意做得大归大，但终究是男人的路数。你们呐，根本不懂女人的钱最好赚。那依杜大小姐的高见，这女人的钱该怎么赚？我在京中那深宅大院里待了10年，跟那些高门主母世家小姐打交道的时间，比你们出海的时间都长。我太清楚那些贵女们想要什么了。江南的丝绸不能只卖素的，要做成最时兴的款式，绣上咱们南阳特有的花鸟纹样，再混进这种金线。还有咱们这儿的茶叶呢，中原的茶叶配上咱们这儿的香料，做成特制的调香茶，装进精致的锡罐里。那些世家夫人待客养生最讲究排场，他们绝对拒绝不了。还有南阳的茉莉、糖香、龙涎香，我手里有京城美容嬷嬷传下来的方子，咱们改良一下，抹在脸上嫩的能掐出水来。哥，你想想，这天底下的女人哪个能不爱？听你这么一说，倒是真有门道。算明白了。夫人，您都连着算了3天了，这账到底怎么了？大多是倒买倒卖，只赚个辛苦差价，中间被那些贪得无厌的中间人层层盘剥，大半的油水全落进了别人的口袋。这哪是做生意，这是给人送钱呢。规矩得改，现在就改。这是独家代理协议，签了它，只有你们能卖杜家的货，卖的越多，年底返利越多。那若是有人私自抬价呢？谁敢以次充好，暗中抬价，我让他这辈子都见不到杜家的船。哥，以后别单打独斗了，10艘船一队，配火炮护卫，结伴而行。海盗来了能打就打，打不过就跑，保命保货第一。这阵仗，海贼见了都要绕路，可这成本……不仅如此，每艘船出货拿100利润进宫中，若哪艘船真出了事，宫中掏钱贴补船员家属。夫人圣明。夫人，你好不容易从京里那个吃人的牢笼里跑出来，本该是享清福的，怎么到了这儿反而比在侯府还要忙？瞧这手都磨出茧子了。傻丫头，手里有钱，心里才不慌。在京里的时候，我能跟萧家那群吸血鬼斗，凭的是什么？是咱们杜家的嫁妆，是我手里的银子。所以您才要……如今到了海上，想要真正的自由自在，不被人欺负，就得手里有钱，
怀里有权，脚下有船，这是我10年才悟出来。什么侯夫人的虚名，贞节牌坊的赞誉，甚至是太后的赏识，那都是虚头巴脑的纸枷锁。只有握在自己手里的银子才是真的。不到半年，杜家的生意翻了1倍不止，这位杜大小姐真是不简单。不仅貌美，这脑子更是精明过人。在这兴州港，谁不给杜家几分薄面？杜夫人好。夫人，您醒啦！今儿个太阳都晒屁股了。在京城憋了10年，如今天天睡到自然醒，可不是嘛？不用天不亮去请安，不用看谁的脸色。夫人，您现在的气色比在侯府时好上100倍。走，吃过饭去港口看看新到的货，再去作坊转转。夫人，新买的画脚搁这儿了，您待会儿瞧瞧。这椰汁够凉快。夫人，有几个不开眼的东西摸上来了，练练手吧，别让他们坏了兴致。这种掌控一切的感觉，可比在京里跟萧鸿飞那个死鬼斗智斗勇爽多了。夫人，这是经理掌柜送来的急信，加急送达。经理的信，半年前的事儿还没完，是经理那个掌柜写的，上面记满了这半年来京城的动向，还有萧鸿飞那一家的下落。你看看吧，官府的还府文书都贴到乡下的村口了，画影图形贴满了各个州县，咱们走哪儿都是死路一条。爹，咱们没吃的了，也没力气跑了，你开箱子吧，咱们拿钱去买点吃的吧。这都半个月了，咱们天天钻林子躲官兵，连顿饱饭都吃不上，谁还扛得住啊？鸿飞，孩子们说的对，实在是山穷水尽了，再不开箱取钱，咱们全家都要死在这林子里了。快，前面有个破庙，去那儿落脚，我们开箱子。爹，已经3天了，这99811道锁真的能打开吗？我的手快断了。闭嘴！就剩最后这几道了，只要这箱子一开，里头万两黄金就是咱们的。到时候回了京城，你们想要什么就有什么。孩子们都快饿得没力气了，全指望这箱子救命了。开了，终于开了！杜雨嫣，你就算锁上100道，也拦不住老子发财。这是什么？金子呢？我的黄金万两呢？牌位，全是萧家的牌位，爹，那是你的衣冠冢牌位。杜雨嫣，你这个毒妇！萧鸿飞，笑话，全是一场笑话。萧鸿飞的今天就是荣华富贵我，你不是说回让那个毒妇守不住家当吗？10年的期盼。我在这深山老林里跟着你受了10年的罪，生了5个娃，我隐忍了10年，到头来呢，金子变成了死人的木头骗子，你害死我了！你这个烂泥扶不上墙的废物！娘，爹不是京城回了侯府，我们就是锦衣玉食的小少爷、小妹吗？侯府早就没了，爹现在是全天下通缉的要犯，黄金全是这破烂牌位。我想吃肉。娘，你说过我们要什么有什么的，可现在我们连口饱饭都吃不上。什么侯爷，不过是个骗子，因为他，我们才会被官府一直追，没吃的没穿的，只有这一箱子晦气的死人木头。鸿飞，咱们走吧，孩子们都跑了，这地方没法待了。走，往南走。杜雨嫣那个毒妇在那儿，我要找她报仇，我要把她碎尸万段。杜雨嫣，你等着。鸿飞，咱们已经逃到南边了。我要拿回房契，我要拿回金子，我要让他求生不得，死不能死。夫人，都查清楚了，那5个孩子一个也没剩下。老大老二在外漂泊遭遇意外，老三老四寄人篱下清苦艰难，老五最后也病死在庙里了。自作孽不可活。那萧鸿飞呢？他疯了一半，正带着丽娘往咱们这儿赶呢。听说嘴里天天念叨着要把您碎尸万段。找我报仇也好，萧鸿飞，这最后的一笔账我也等了很久。老周，进来。大小姐有何吩咐？
老周，你去安排一下，从今晚起加派人手守好咱们的宅院、商储和码头。是出了什么岔子吗？凡是进出新油港的人都要给我仔细盘查，宁可抓错，不可漏掉。尤其是从中原过来的人，更要重点防范。重点找2个人，一个叫萧鸿飞的男人，还有一个叫丽娘的女人。只要发现这俩人的踪迹，不必惊动，立刻来报。明白，老夫这就去部署，保准连只苍蝇都飞不进杜家商铺。他那样的人，他真的找到了这里，要是真的学不会变着法子害您啊！这儿离京城那么远，万一他发起疯来，害我？他若真有那个本事，当年就不会被我一根狼牙棒吓得抱头鼠窜了。我不怕他来，就怕他不来。既然他在京城没死透，那这片大海正好缺个祭旗的。大小姐，这是今日的巡查报表，咱们的人已经连续盘查了所有从中原来的商船，还是没找到萧鸿飞和丽娘的踪迹。太好了，夫人，这都半个多月了，连个影子都没见着，兴许那萧鸿飞早就死在逃亡路上了。我就一天不能放松警惕。老周，继续盯着。大小姐，咱们是不是有些草木皆兵了？萧鸿飞这个人看着人模人样，实则骨子里就是个偏执的疯子。疯子？哼，他一个王泽家败落，妻离子散，他肯定全算在了我的头上。快走水了！快救火呀！大小姐，半夜里失了火，好在咱们的人发现的早，及时扑灭了。怎么会突然起火呢？这几天也没见天雷啊！查了半天，说是夜里风大，守卫打瞌睡碰到了油灯，判定是意外走水了。意外？是，官差和工头都是这么说的。夫人，您是觉得？老周，你说这是走水，可我总觉得不对劲儿，这火起得太巧。夫人，您瞧这颜色，这一整船的顶级苏杭死绸啊！临近港的船底漏水，现在全都被海水泡烂了，这得赔多少银子啊！大小姐，查清楚了，这2件事都不是意外。咱们查了商拓起火的源头，那里残留着没烧干净的布片，那是有人故意在上风口泼了煤油，才引燃了大火。那货船呢？货船临近港前，水手在底舱发现了3处孔洞，我们方才潜下去看了，船底根本不是撞击受损，而是被人用锋利的凿子凿开了3个大洞，这就是冲着毁咱们的货来的。煤油放凿船灌水，这路数还真是既下三滥又透着股风劲。夫人，到底是谁跟咱们杜家有这么大的仇？萧鸿飞，他果然追到这儿来了。看来萧鸿飞这辈子也就这点出息了，不敢直接找上门来，就只会用这些下三滥的损招，想搞垮我的生意，逼我现身。夫人，这损失可不少呢。只可惜他还是太蠢了，这点损失对如今的杜家来说，不过是9牛1毛，根本伤不到我的根本。想看我心疼，他下辈子。老周，你去放出消息，就说3日后我要亲自去码头的3号仓库验货，身边只带4个护卫。大小姐，您这是要设局引他出来？不然呢？他躲在暗处，像只老鼠一样搞这些没头没脑的小动作，我可没那个闲工夫跟他耗。既然他这么想找我，那我就给他个机会，让他光明正大、全虚全伪的滚出来。可是大小姐，这太危险了！萧鸿飞那疯子现在就是个亡命徒，指不定带了多少人。您金贵之躯，万万不能以身犯险。放心，我早就不再是当年那个刚入侯府任人拿捏的小姑娘了。他想引我入套，殊不知是我给他挖了个死坑。老周，你照封好了，去安排50个精干护卫，秘密埋伏在3号仓库机关。仓库内部，只要不卡住去敢踏进来半步，我就让他有来无回。是，属下这就去办，定让他插翅难逃。夫人，真不用再多带点人。人多了，老鼠就不敢进笼子。夫人，您真的要去啊？那3号仓库偏僻的很，那个人心狠手辣，万一他……要不咱们还是报官吧，让市舶局的官兵带人去，直接把他抓了不就得了？报官？报官当然要报，不过得等我们把他抓住了再报。若是现在报官，他那只老鼠闻到味儿又钻进地缝里，那多没意思。我在京城和南阳亲眼看看，这10年过去了，到底还有什么能耐？萧鸿飞，别躲了，我来了。你折腾了这么多下三滥的手段，不就是想报仇吗？怎么，正主到了跟前，你反倒成了缩头乌龟？出来吧！杜雨嫣，你果然敢来送死！
你这个毒妇！我今天一定要杀了你！我要为我的5个孩子报仇，要为我萧家满门报仇！萧鸿飞，你是不是脑子坏了？你的那几个孩子是怎么死的？萧家是怎么败的？你心里当真一点数都没有吗？要不是你当年自私自利算计我杜家，又卑劣的算计我那在牢中的父兄，要不是你新婚不到1个月就故意装死跑路，带着这个女人躲在乡下生孩子，你能有今天的下场？这一切不都是你亲自选的路吗？如今落得这副丧家犬的模样，倒想起回来找我报仇了。贱人，你死到临头了还敢嘴硬！你胡说！要不是你这个毒妇毁了我萧家，害了我的弟妹，偷梁换柱骗了我，我怎么会落到今天这个地步？我萧鸿飞原本是大权在掌的侯爷，是你把一切都毁了。我骗你？是我骗你去偷那个99981道锁的箱子了，还是我骗你带着这一家子躲在深山里，又眼巴巴的跑回京城抢我的宅子了？没想到10年过去了，你还是一点长进都没有，竟然还是这么蠢！杜雨嫣，你这个霸占别人丈夫的毒妇！要不是你这10年在京城搅弄风云，鸿飞早就带着我们回侯府享清福苦了。我们本该是那侯府名正言顺的主子，都是你害的，是你害得我们全家像狗一样逃窜！闭嘴！一个插足别人婚姻没名没分的外室，也敢在我面前喊冤？当年萧鸿飞装死跑路，跟你苟合在一起的时候，你就该知道，他能为了你抛下发妻，总有一天也会为了别人抛下你。你所谓的隐忍10年，不过是助纣为虐，如今落得这个下场，全是你活该。杜雨嫣，我要杀了你！我的手！萧鸿飞，10年前我能一棒子砸得你不敢进门，你不会以为这10年我只学会了孵黄瓜吧？10年后，我依旧能打得你满地找牙。你算计我，这一切都是你布好的局。萧老伯，这叫请君入瓮。萧鸿飞，你以为我真的会只带4个护卫来见你这种亡命徒？你也太看得起你这张老脸了，你还嫩了点。当年在京城里，我能把你萧家上下玩得团团转，让他们一个个死的死，关的关。如今这新州港可是我杜家的天下，在这海上，就像捏死一只蚂蚁一样简单。抓！杜雨嫣，你这个毒妇，你不得好死！你以为你赢了吗？也不会放过你！我会在地狱里日日夜夜盯着你。萧鸿飞，到死你都不明白，你到底输在哪儿？你输的不是我的算计，而是你太把自己当回事儿了。你真以为你是当年的侯爷，是天选之子？在你眼里，所有人都该围着你转，觉得我就该为你守着那个空壳子侯府，活该散尽我的嫁妆去填你的窟窿；觉得丽儿就该为你生儿育女，无怨无悔的在乡下当个农妇；觉得你的弟妹天生就该由我为你铺路，你的兄弟就该为你卖命流血。那是他们萧家欠我的，你也欠我的。可你忘了，这世上没有谁是活该为你付出的。我杜雨嫣从来不是那个为你呕心沥血，最后郁郁而终的贤妻。丽儿也不是什么洁白无瑕等你回归的痴情妻子。至于你引以为傲的弟妹，更是烂泥扶不上墙。你自私自利，贪得无厌，到最后众叛亲离，全是你自己选的。老周，把他和丽儿还有这些人全都绑起来，送到市舶司去。是，大小姐。告诉市舶司的大人，这2个人是朝廷发了海捕文书的通缉要犯，不仅偷了朝廷命官黄金1万两，还敢在新州港肆意纵火，损毁咱们杜家的商船，让他们按律处置。是押回京城交给太后和皇上发落，还是在这儿就地正法，都随他们。属下明白。杜雨嫣，你这个毒妇，我做鬼也！夫人，你没事吧？有没有伤到哪里？吓死我了！放心，你家夫人我福大命大，什么事儿都没有。这种货色还伤不到我。春桃，听到了吗？那缠了咱们10年的鬼哭狼苗声，终于彻底断了。断了，那些烂账今天算是结干净了。是啊，解决了萧鸿飞这个最大的后患，我心里最后那点阴霾也彻底散了。从此以后，再也没有什么萧侯爷，没有什么侯夫人的身份束缚着我。我就是杜一言，杜家的大小姐，海上的生意人，我是自由自在、无拘无束的。杜大小姐，案子已定，萧鸿飞是朝廷通缉的要犯，此番又蓄意纵火，数罪并罚，罪加一等。现市舶司已领上头批文，萧鸿飞判了斩立决，丽娘从犯被判了流放3000里。至于那些亡命之徒，也都按律处置了。知道了，辛苦官爷。大小姐，今日那萧家逆贼行刑，有人托属下问一问，您要不要去看？小姐，时辰到了，您真的不打算亲眼去瞧瞧？一个无关紧要的人死了就死了，不值得我再浪费哪怕1炷香的时间。也是，那样的脏东西，咱们的船队看了都嫌坏了点会。西洋的新商路已经打通了，
记住了，去的时候把咱们中原的宝贝换成那边的钟表、玻璃和葡萄酒带回来。南阳和中原的那些夫人太太们最稀罕这些洋玩意儿。大小姐真是神机妙算，咱们这一进一出，赚的何止是翻倍啊！快看，那帮毛贼又吓跑了！夫人您瞧，如今咱们杜家的船队已经是这海上1等1的出名了，挂着咱们杜家的旗子，不论走到哪里都没人敢惹咱们。那些个海盗见了都要绕道走呢。没了那些拖后腿的，你瞧这世界多大呀！这大好的前程才刚开始。这整座海岛就咱们主子一人住，连口角声都听不见，真跟仙境似的。那是，夫人说了，这不许外人打扰，咱们手脚勤快些，把这茉莉和黄瓜伺候好了，比什么都强。春桃，听听这水声，比起京城那会儿，耳朵根子总算是彻底清净了。夫人，您就是天生的富贵命，京城那些糟心事儿，现在想起来都跟上辈子似的。夫人，您快看，海平线上那是咱们杜家的嘉文旗。夫人，咱们的船队回来了，瞧那吃水烧肚，货肯定是装得满满当当的。夫人，您看，咱们的船队回来了。这次从西洋回来，听说赚了不少呢。赚多少不重要，重要的是这整片海现在都听咱们的。春桃，你瞧那旗子飘得多高。可不是嘛，在这片海上，谁见了杜家的旗子不绕着走？10年前我刚穿进那本书里的时候，这眼前的天可只有家长大。夫人，怎么了？那时候我被塞进花轿，被迫去嫁一个素未谋面的男人，进了那四四方方的侯府，就像钻进了铁笼子，每天睁眼闭眼都是规矩，面连笑一下都要算计好弧度，生怕在家佛哪一步走错了，就得落个家破人亡人财两空的下场。夫人受苦了。受苦？那是磨练演技。不过10年了。夫人您瞧，现在这海岛是您的，这地皮是您的，这数不清的商船和万贯千财全是您的，连咱们这些下人的命也是卸在您一人身上。10年后，我站在这儿，手里有钱，脚下有地，身边还有你们，这风景确实比侯府那个窄院子好看多了。雨嫣，如今萧鸿飞那烂摊子彻底清了，萧家也没了。哥哥有个话，不知当讲不当讲。哥，咱俩之间还有什么不能说的？你这辈子真的就不打算再找个伴儿了吗？不孤单。哥，这10年我算是看透了，这世间最靠谱的从来都不是什么如意郎君，更不是什么白头偕老的婚姻，甚至不是任何所谓的依靠。最靠谱的永远是握在自己手里的真金白银，是长在自己脑子里的智慧，只有这些才是自己给自己的底气。如今的我不用依附任何人，不用看任何人的脸色，更不用为了讨好谁而委屈自己，我想做什么就做什么，想去哪里就去哪里，我的人生现在由我自己说了算。这无边无际的大海，这自由自在的人生，才是我杜语言真正想要的。从此以后，山高海阔，我为自己而活。